你可能不知道，现在中国的年轻人失业之后，平均找到一份工作的时间需要180天，所以你现在失业了，找不到工作是非常正常的，现在是大家普遍的情况。妈的，现在生意真难做。在上海市呀，我去年一年接了200个企业成立，今年接了300单注销。300个注销公司意味着什么呢？多少个家庭小创业者啊，面临负债、卖车、卖房。本以为口罩过后生意会好做，满大街的餐饮门店啊，其实真的赚钱的是没有几家。现在这个看到的是苏宁商场的两楼，靠这一边啊，这30家店铺现在都空关着。那上面看到也写了那个招售电话。那今天是礼拜天啊，3楼4楼其实也没什么人。整个商场看起来现在是一点生气都没有，非常的冷清。那原来也是挺热闹的。对待这种事情大家怎么看？欢迎留言讨论。家居建材实体店的老板注意了，接下来倒闭的一波一定是家居卖场。上海1家2家店关门，前段时间我去了一下佛山的一家，也没有人。过去我们引以为傲号称行业神话的一家，为什么变成今天这个样子？它解决了场景问题，也解决了体验问题，但是没有解决流量问题，连一家都撑不下去了，何况今天的传统家居卖场有流量吗？这是节前的最后一次送烟，然后是18000多，节前的最后一次，到节后10月8号才定，一算一算前后10几天，18000多的口粮。不知道是什么操作，我认为上次是3万多，这次不应该4、5万、5、6万吗？对不对？没想到一下腰斩18000多，这是什么样的操作？因为今年的经济环境摆在这里，没办法，消费降级，还有就是本来是很高端的它降级，本来是中低端的它有的就干脆不送了，所以就导致市场就是市场不温不火，好多人都是叫苦连天呀，说今年是怎么了，今年是客户都哪里去了，其实客户还在那里，但是只是他有的他不买了，他不消费了，消费不动了，什么时候经济才能回暖呀，我们期待那一天。大家好，欢迎来到我们只说实话的频道，在影片的结尾还会有总结，喜欢我们的朋友请不要忘记订阅。上半年上海经济的重磅数据全部都出来了，真的是一塌糊涂。让我们来看一下上海的6大支柱产业，金融科技占 GDP 30%，科技主要包括了半导体芯片及生物技术等，而房地产、工业、批发零售、餐饮住宿这4大产业占 GDP 49%。金融和科技上半年保持了较快的正增长，但是另外4个惨不忍睹。房地产中新开工面积、竣工面积、销售面积这3大指标都是负增长，新开工面积甚至大跌28.4%。而工业方面，上海划分了35大，正增长的只有13个，增加了22个均大跌，这也导致上海上半年工业总产值年均增速只有0.5%。表现很差的行业主要集中在设备制造、化学原料、家具制造等，而这些行业大部分要不就是给消费电子提供原材料，要不就是房地产的配套行业。增长最好的是汽车行业，汽车一直都是上海重点扶持产业，近3年上海汽车产量分别是2021年117.47万辆，2022年125.24万辆，2023年96.2万辆。奇怪的是，为什么2023年会少？平均增长率明明上升，但是汽车产量却在下降，咱也不知道这数据到底是怎么计算的。最后来看一下餐饮住宿及批发零售，这2年受到冲击是最大的，经过半年修复表现依然不行，餐饮住宿平均增速只有2%，批发零售反而还下跌了3.8%。这些数据和我们感受不太一样，现在稍微大一点的景点及商圈明显人多了起来，好比外滩的夜晚人山人海，走不动，根本走不动，只能说大家确实出来了，但是消费的资金并没有增加，所以就出现了上海马路上的店铺一茬接着一茬换，药店及烟酒店却是越开越多。而上半年外资对上海投资的金额只有2021年上半年的80%，这一组数据也可以侧面说明上海老外确实变少了。总体而言，上半年上海确实不行，但金融及科技增速还是非常快的。下半年城中村改造计划如果能拉动房地产重新活跃，工业相关的家具、建材等行业
也会跟着回暖。比较担心的是汽车行业，上半年广东、江苏、陕西、辽宁汽车产量快速崛起，而上海本地的上汽集团销售乏力，只靠着一个外资特斯拉也不是长久之计。至于消费，还需要时间来修复，毕竟信心重塑是漫长的过程。大家说一下我这边现在行情啊，苏州工厂的行情现在已经九月多了，找工作人也陆续很多，说这样确实很多，但是确实是工厂要人的很少，而且呢现在苏州这边工厂的工价也非常低。大家也都知道疫情三年透支了咱们多少的经济能力，三年过去以后很多人都会出来找工作，现在找工作的人数比以往多了很多很多倍，所以造成了什么现象呢？内卷，知道吧？所以说现在工价是非常非常低，再加上现在有很多企业已经撤离苏州，我不知道别的城市啊，我只知道今年苏州撤离了很多企业，都是去了什么印度、东南亚国家去发展。苏州很多工厂都是依靠这个出口贸易来决定它的经济能力的。但大家想想现在是一个什么国际形势呢？这里我也就不多讲了，因为也不方便多讲，这也不是咱该操心的事儿。只能说现在很多工厂日子都很难过，说实在的，老板估计都没有员工好过，知道吧？偶尔有个工厂就是说要人也是要那么几个来维持公司的正常运转，但是也不会给你多安排加班。再加上现在九月，现在已经九月份了，下个月十月了，已经进入全部淡季的时候，大家明白这是个什么意思吧？意思就是有很多工厂没有加班，工资大幅度下降，估计呢我以后都只能维持个温饱生活而已了。我很多朋友以前也是做的工厂，他们工资也很高，但是现在很多也都是处于这种失业状态，想来投靠我，我能怎么办呢？我只能说兄弟，我连饭都快吃不起了，你要来投靠我，我可不敢保证你能吃得起饭呀。最后想跟大家分享的是，中国正面临严重的财政危机，其中经济发展较为滞后的地区遭受的打击更为严重。近期一个显著的例子是昆明地铁的一线员工，他们在单位的官方抖音账户上大声疾呼，希望解决长期拖欠的工资问题。在过去的一个多月里，昆明地铁的官方抖音账户昆明地铁运营虽然定期发布了一些视频，但与之前相比发布的频率正在明显下降。自9月14日起已经过去了十几天，该账户未有任何新的视频发布。如果仔细查看该账户最近发布的视频，你会发现无论哪一条视频的评论区都充满了云南 IP 的网友们对于工资问题的诉求，他们纷纷在评论区中表达对于工资拖欠的不满。昆明是云南省的省会城市，这些网友大部分可能就是昆明地铁的一线员工。一些网友指出，昆明地铁的行政管理层薪水正常，而一线员工却长期遭受工资拖欠的困扰。他们痛心疾首地问道，难道一线员工不应被视为人吗？他们没有家庭需要养活吗？难道他们就应该饿死吗？还有些网友表示，他们每个月都要替朋友向公司催促工资发放，这让他们感到十分窘迫，我都觉得羞愧。许多网友纷纷吐露了他们的困境，包括无法偿还房贷，孩子的学费无法保障，甚至连房租都付不出来。这家公司的数千名员工不仅要养老还要抚养孩子，他们全都在等待生活的保障。他们形容自己的生活状态已经到了揭不开锅的地步。一些网友对公司的行为表示不满，他们指出公司只是为一部分被标记为困难员工的人解决了工资问题，而对其他员工却漠不关心，只给那101名困难员工发放了薪水，剩余的员工就被忽视了。公司在筹集资金，但是这个过程要持续到何时？难道要等到明年吗？同时也有网友提出疑问，哪个员工不处于困难之中？每个员工都有自己的困难，这是一个深层次的问题。更有人质疑困难员工，我现在还不清楚哪个一线员工收到了工资，如果公布名单会不会全部都是办公室的人？根据公开的资料，经营昆明地铁的企业昆明轨道交通集团有限公司正在面临严重的债务问题，已经无力支付债务。这家公司由昆明市国资委和云南省财政厅共同持有股权。上海票据交易所公开的信息显示，截至2023年4月30日，昆明轨道交通集团有限公司的商业票据累计逾期金额超过1元，还有4000万元逾期未偿还。这个情况反映了公司的资金困境，公司的财务报告进一步揭示了其财务状况。在2021年年底时，该公司的现金及现金等价物还拥有 31.14 亿元，但到了2022年末，这个数字骤减至 7.59 亿元，到2023年第一季度末，
仅剩下 1.01 亿元。这种快速的资金耗损说明了公司的经营困境。此外，这种欠薪的现象并不仅仅出现在国企员工身上。据大陆自媒体的总结，目前除了部分经济较发达的省份，其他省份的公务员也面临着被长期拖欠工资的问题，这已经成为一个非常普遍的现象。今天说到这里，喜欢我们的话请点赞订阅，我们将一如既往的为您提供真实的报道。